如果你正在通过 Facebook 直播、油管直播、YouTube 直播来进行销售产品的话，你是否想知道你的竞争对手、你的行业里面最受欢迎的 Facebook 广告、YouTube 广告有哪些？是否想知道他们用哪一些最流行、最受欢迎、点击率最高的广告内容、文案、视频，来为他们的直播间拉取更多的流量、更多的观看量，从而可以销售出去更多、更高价值的产品呢？我们现在开始进入今天的视频。你好，我是 Daniel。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我的频道是关于网络推广、网络营销的频道。我每周都会定期发布新的视频内容，因此如果你想学习了解有关这方面的话题，你可以点击屏幕下方的订阅关注按钮，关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的话你就不会错过我以后任何的视频内容。你也可以关注我的 Instagram 社交媒体账号，我每天都会在上面发布有关和创业和营销相关的内容。当然，你也可以通过 Instagram 直接消息和我进行沟通联系。好，我们现在就开始进入今天的主题。今天的这期视频，我针对专门做直播生意的朋友来专门制作的这样的一期视频，来教你如何可以获取到更多的直播间流量、直播观看量。也就是说，你在做直播，无论是Facebook 直播也好，或者是 YouTube 直播也好，或者是两者都在做的朋友的话，那么你如何可以获取到更多的人数、更多的观看量呢？当然，最有效的途径就是广告。我们都知道，如果你愿意花钱，就会获得点击观看量。但是这些点击观看量真的是有效的点击观看量吗？那么你投放出去的广告的相关度是多少？那些最受欢迎的广告，人们最喜欢的广告，也就是你的目标客户最喜欢的广告，他们喜欢什么样的广告呢？他们应该喜欢哪一些内容呢？你不知道，对不对？那么今天的这个视频，我将告诉你这些所有的答案。通过这样的一个平台工具，可以帮助你精准定位客户，帮助你去找到你的观众、你的目标人群所喜欢的这些所有的广告内容，以及你甚至都可以去查看你的竞争对手他们在投放什么样的 YouTube、什么样的 Facebook 广告，以及他们在什么样的时间、什么样的频道上面去投放，你都是可以看得到的。所有的信息你都可以看得到，包括 YouTube 上面他们投放的每一个广告、视频广告，都可以在我接下来将和你分享的这样的一个工具当中可以去查询看得到。好，我们现在进入到电脑屏幕面前。其实这期视频是专门针对我一个客户而做的这样的一期视频，因为我这样的一个客户他是做直播生意、直播销售、直播带货的一个客户，才引发了我去做这样的一期视频，从而可以更好的帮助到他。当然，如果你做直播生意、做直播销售的话，无论你的行业是什么样的，你都可以通过我今天所分享的这种方式可以帮助到你。好，我们进入到这样的一个平台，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平台，就是说究竟可以帮助到你哪一些地方。如果你是做比如说这样的一个平台，它可以帮助你去查看 Facebook、Instagram、YouTube 上面所有的广告，你的竞争对手在投放的广告有哪些，他们正在使用什么样的文案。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就输入我们这样的一个关键字，比如说这个关键字可以是中文，可以是英文，也可以是任何其他语言。然后你的关键字比如说是翡翠相关的，然后我输入翡翠相关的内容，我们可以看到所有和翡翠相关的 Facebook 的广告，我们选中的是 Facebook， 都会在这个地方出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 Facebook 广告上面，他们这些商家都正在打什么样的广告直播，我们已经可以看到就是说正在直播的这些广告，然后点击进去，然后都可以看到这些所有的广告正在运营。然后我们可以去具体查看这样的一个广告，比如说我先和大家去展示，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广告它都包含了提供了哪一些信息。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样的一个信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广告，这个是它的广告标题，直播中邀请人进直播间，然后它的投放语言是索马里，这个好像 doesn't make sense， 没有任何意义。然后它投放的国家是巴基斯坦。然后你可以根据下面的这些选项，就是说是它视频形式，然后点赞是47人，然后可以把它 track and save， 把这样的一个广告保存下来，然后具体查看它的详情信息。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样的一个广告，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然后具体它最终的着陆页面是它的 Facebook 广告页面，我相信它是一个 Facebook page， 就是它的这样的一个 page， 然后它正在直播中这样的一个视频内容信息。好，我们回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
搜索结果下面，然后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这些具体的一些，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这些内容信息。这个是图片广告，然后它的语言是英语，是针对美国市场，然后是990次的这样的一个火热程度是990次，更火热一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样的一个广告细节包含有哪些。然后它的落地页面是华人翡翠私人定制这样的一个页面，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刚刚开始的，这个连这个商品页面都没有啊，刚刚开始的这样的一个商家，然后但是它的这个广告做得非常好。然后如果你想知道它具体的广告细节的话，可以点击它的商品页面，然后公共主页显示信息查看全部，然后前往资料库查看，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点击所有广告，把这样的一个区域切换到全部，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投放的所有的广告了，都在这里。是不是真的是惊人的一样呢？其实这个是不是惊人的，就是通过这样的一个工具，你可以查看任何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在这样的一个广告页面下面。接下来我想和你说的就是说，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结果搜索，我们可以看到不同的商家在投放不同的广告。你可以具体根据商家的名称，然后来到这样的一个 Facebook 的这样的一个商品页面，或者是广告资料库。来到它的这样的一个广告资料库，具体去搜索它的这样的一个，就是说是广告这个在这个商品页面下面正在投放的所有的广告。好，我们继续来看这样的一个搜索功能有哪些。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根据你这样的一个选项是 e-commerce， 就是卖商品的。然后你可以根据它的具体的类型，当然就是说这个是翡翠相关的。然后所有的语言你可以输中文或者是英文。然后根据你的这样的一个关键字搜索，然后你的投放的这样的一个国家，你的 creative， 你的这个素材是图片、视频还是那种滚动图。如果我们把它点击视频的话，这个地方出来的所有广告全部都是视频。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然后另外我想和大家去说的就是说是你的这样的一个 call to action 是现在是购买、申请、联系还是什么样的。然后你可以根据这个点赞的这个数量来进行筛选，比如说超过1955个点赞的，然后你才可以在这个地方显示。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些点赞数量在这个下面都可以看得到，以及分享、评论这些数量我们都可以看得到，以及他们这些用的视频内容是什么，用的这些文字内容是什么，然后他们如何去和客户进行沟通，他们做的这些广告类型是什么，比如说 like page 的，比如说这个是可能是观看的这种类型的广告，让他们去查看他们的这样的一个页面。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不同类型的，对吧？然后还有就是说，你可以根据这些具体的筛选的细节，然后可以进行这些所有的广告位的排列。比如说，我根据这个评论数量进行排列，评论数量最多的这个是632次的评论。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是卖钻石的，我们来看翡翠的相关的这个翡翠相关的这个内容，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广告文案是什么。然后它的这样的一个内容是什么，然后我们可以看得到，然后具体点击 Detailed Insights， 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样的一个落地页面也是 Facebook 的这样的一个页面，是一个视频内容。好，我们看完这个之后，我们知道了 Facebook 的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可以帮助你准确找到 Facebook 那些已经非常受欢迎、非常火热、评论数量最多的这些视频内容文案，你可以根据这些所有的这些灵感去制作、拍摄你的视频内容。但是你也可以同时去查看 YouTube 广告旗下最受欢迎的这些文案、视频内容有哪些。我们来同样打入翡翠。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在 YouTube 下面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翡翠所有的视频内容相关的有哪些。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所有都是 YouTube 相关的这些翡翠，然后这些都是直播相关的一些翡翠的这些信息内容。然后点击这样的一个选项，然后这样的是一个 YouTube 短视频，这样的一个是一个广告形式。但是我们来点击一个就是如何正确选翡翠，然后我们看一个比较就是看着就是比较专门，这个是发现广告。我们都知道在 YouTube 下面它有视频广告，有发现广告，然后它有不同类型的广告，这个是视频。然后点击翡翠砍价中，这个是砍价的这样的一个广告。然后你可以点击 Detailed Insights， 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这样的一个广告落地页面是哪些。然后投放的国家是俄罗斯，它针对的是俄罗斯市场。然后落地页面是一个 YouTube 的频道的这样的一个页面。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是正在直播，然后我就进到他直播间了，天哪！然后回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页面下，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说
它的投放的这个语言是英语，然后针对的是英语，但是它针对是华人市场，应该这个是不太准确的，或者说是它的这样的一个选项是不对的，这个默认都是英语，好像这个选项这个语言是不对的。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它的投放的国家可能准确也可能不准确，然后但是我们至少可以看到它的这些所有的观看数量、点赞数量，我们都是可以看得到的，然后它的落地页面都是可以看得到的。同样的 YouTube 广告你也可以同样使用这些具体的搜索语言，然后可以按照这个素材图片还是视频，还是根据这些所有的这些号召力按钮的信息来去筛选，然后你可以根据这个点赞按钮，但是 YouTube 好像没有这个点赞按钮的这个点赞数量的这个搜索这个功能，所以说这个功能是不能使用的。然后你点击排列顺序，然后你可以根据就是说评论数量、点赞数量，我们可以看到 first seen last seen 最后一次看到，然后 dislike 根据它的这个 view 的数量，或者是根据这个 dislike 的数量，或者 like 的数量，可以看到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广告有400万人看到，4 million，然后 3.3K 3300人不喜欢，然后5900人喜欢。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他们所投放的这些广告的内容信息是什么。接下来你可能会问我，这样的一个平台工具是否是免费的？如果不免费的话，它的价位是怎么样的？不要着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具体价位以及它的套餐有哪些。如果你是做 Facebook 直播或者是 YouTube 直播，或者是两者都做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具体它的细节。就是说如果你是做 Facebook 直播的话，你只用使用9元的这个套餐就可以了，就是 Facebook、Instagram 的这样一个广告位，包含了每天20次的搜索，无限次数的这样无限功能的这些搜索限制，没有任何限制。然后每天有25个广告的这样的一个追踪记录，可以下载25次的这样的广告内容。然后但是它的广告功能有一定的限制 limited。但是如果你做 YouTube 直播，或者说你不想让你的这些搜索的这些功能被局限的话，我建议大家使用99元的这样的一个套餐。你的这样的一个 All Publisher Networks 意思就是说是这些所有的这些 Publisher 你能看到的这些所有的这些选项你都可以去使用，包括 YouTube、Instagram、Facebook 都可以去使用，然后不限次数的每天搜索，然后无限次数的功能，然后每天250次分别的下载和追踪，然后不限任何的广告搜索功能，这个地方是限制的，这个不受限制的，并且可以拥有这些其他的一些功能，没有任何的人数限制，没有任何的 landing page 的 analysis， 也就是说你通过这样的一个选项可以去查看你的最终着陆页面的具体信息以及分析，然后你的这些人群受众的一些分析都可以看得到。但是如果你还不能够满足你的要求的话，你可以使用399元的这样的一个选项，它会给到你具体的 Ad Ideas Analysis， 具体的就是广告灵感的一些分析，然后广告的一些广告投放者的一些图，还有就是说一些无限的其他的一些数据你可以去使用，具体的还有一些细节的非常专业的一些 Team Support， 就是团队的支持。好，接下来我将告诉你如何一步一步的可以去获得15%的优惠。首先你应该点击下面的这样的一个链接，它是一个联盟营销的链接，也就是说你只有点击我这样的一个链接，并且输入我即将要告诉你的这样的一个优惠的折扣代码，你才可以获得这样的一个优惠15%的这样的一个折度。然后但是这样的一个折度只适用于99和399元，也就是说你购买9元的这样的一个计划是不可以去使用的。也就是说如果我去购买99元的这样的一个套餐的话，就是说是我和大家去演示一下，在这样的一个选项下，你输入你的信用卡信息，如果你使用国内支付宝的话，使用支付宝。如果你是通过我视频下方的这个联盟营销的这个链接进入到这样的一个页面的话，15%的折扣优惠应该是自动生成、自动生效的。但是你第一次刚注册的话，你是首先要去输入你的信用卡号，然后点击 Get 3 days trial for $1， 也就点击这样的一个选项自动开始。然后你如果是支付宝支付的话，你可以选择 Other Payments， 点击支付宝就可以了。然后如果你没有任何的折扣优惠的话，你可以跟他们的技术团队把我的这样的一个折扣代码给到他们，他们会给你提供相关的15%的优惠。如果你是直接购买399元的话，
你可以直接输入你的信用卡信息，在付款之前，你可以点击 Use Coupon， 然后输入 Daniel DANIEL 3个7，然后点击 Use 就可以自动获取15%的折扣优惠。好了，以上就是我今天和你分享的如何通过使用这样的一个广告搜索、广告调研的这样的一个工具，可以帮助你更有效的去制定你的 Facebook 广告、你的 YouTube 广告，可以更好的帮助你的直播间、帮助你的直播生意，可以获取到更多的观看量，获取到更多的关注量、购买率等等等，都可以帮助你很高效的帮助你提高你的生意。如果你喜欢我这期视频，你可以点击屏幕下方的点赞或者是反对按钮，让我知道你是否喜欢我今天的这个视频。如果你有任何问题，也欢迎你在下面的留言区处留言，我会认真查看回复每一个留言。最后，在我结束今天的这个视频之前，你也可以点击下面的这个链接，学习查看有关更多和网络推广、网络营销的内容。我们下个视频再见。